有一束光，是温热的光，印刻过好多年望着的远方。如果流言也可以迎合时光，不行，会吓到恩恩的。 要不然，要不那个，刚才走那两步路，我觉得又有点不舒服了。坐一下吧，哦、到沙发上。这里还不错。怎么样，好点了吗？没有，刚才一上楼，感觉吵的更厉害了。那我给你倒点水去吧。不用，水对我来说没用，你多陪陪我就好。 觉得有点血压高，可能低压有点不好，没事儿。前两天的时候呀、啊，我去医院看了看，大夫跟我说就是平时休息太少了，睡眠又晚，质量也不好，没事儿呢就会觉得有点高血压。多看看你就好了。时候也不早了，要不我就不折腾回去了吧。 我就在这睡了啊，对，在这儿睡，哎、这沙发挺好的啊，没事，你忙你的吧啊，我从这儿一个人靠一会儿就好啊，去吧，不用担心我啊，也不冷，我也不用换什么睡衣，挺好的，嗯，快去吧啊。 啊，像一束光，是温热的光，映刻过好多年望着的远方。如果留言。 也可以可时光。不行，会吓到恩恩的。要不然，要不再等等？我我觉得你还没准备好。对，不是我有点着急了。 不能太着急，对，不能太着急，不着急，再等等，我先回。哎，我知道你还没准备好。